子大风波。哈，麻烦你。哦，抱歉，你的钱不够。这么贵啊！哦，小银行啊，麻烦你。谢谢。好了好了，不要扒了。福金美地图。哦，祝你玩得愉快。非常感谢。拜。哇哦！你好，来，谢谢你。呵，好壮观哦，是长颈鹿哎。万兽之王。超威的，你看。不要挡路！快呀，走开！旁边，这样就对了。哦，可爱的小猴子。哦，真享受。我也来吃个点心，喝个饮料。开心。啊，我开动喽。哦，嗨，小可爱。哦，你喜欢香蕉是吗？哦，抱歉，我也很遗憾。好了，不行，快，哎，不准拔我的雨刷，住手！真是太扯了，快给我回来！不要跑，你想去哪？把雨刷还来！可恶，还拿去炫耀！哼，你们超级坏，我要投诉你们，欺负游客！真的很过分，差劲！什么？哦，我的点心！哦，你们给我记住！真倒霉！这里超逊的。哦，哎，什么声音啊？哦，声音在后座哎。哦，哪你怎么？快回来！拜托，别跑！别闹了，站住！拜托，别爬上去啊！往上了。哈！你别跑，把香蕉还给我。谢谢。哦，
哦，你不要难过哦，没关系，我请你吃。嘿嘿，你看，你看，嘿嘿，拿去，别怕，我不生气了。来呀，来根香蕉。你真好，吃吧。啊，我做不到。过来，哦，我也会翻筋斗哎。不可以这样，那是用来转电视的哦。我小心，不要乱挥，这样危险。给我，谢谢。我教你哦，这只是电视，别怕。中天新闻快报：今天稍早，有一只叫冰奇的猴子从动物园里被偷走，警方已展开全面追查。哦，天哪！全国都在通缉这位绑架犯，他从慈爱的父母身边偷走可怜无助的小猴子。没有，天哪，我没有偷它，误会大了。我们走吧，来吧，冰奇，快，别动，躲好。动物园的小猴子被偷了。哦，早安。今天真是美好。谁会偷猴子啊？没听说哎。哦，是很大的新闻吗？哎，快，闪人！停车！可以请你摇下车窗吗，先生？好的，麻烦你搜那辆车。没问题了。是的。好的，先生，谢谢配合。哦，我可不想被警察抓。搜他。是长官。可以请你先下车吗？我们要快速检查一下你的后座。好啊，没问题，警官。嘘，配合一下。没有发现。检查完毕，谢谢。祝你平安。谢谢。你好。谢谢你。哦，荷包大师。好，精美地图。不用，谢谢，我认得路。哦，祝你玩得愉快。全家团圆了。你们好。好温馨哦。我走了，拜拜。又见面了。谢谢你，你要乖乖的哦。我回家喽，再见。完美。拜。搞定，总算能安心了。